昨天我发那个视频，有很多人说俺家的厨房地板很脏，其实它那个脏是，炒菜崩的油渍，然后我天天拖地也拖不掉。我想着今天处理一下它，上俺丈母娘来拿工具，找工具找那种小铲儿，把它铲掉。走，拿工具去。下着雨嘞。咱妈放在这里边是吧？不，咱妈放在敞篷的那个车兜里嘞。在这边了吧？那上这车吗？不是，那边有个车，你看那边车兜里有吧？哟，是吧？那个是吧？啊，袋装那时候缠他楼上的那个啥嘞，买的是吧？是吧？嗯，就是这。好几个。拿俩了。啊，都拿着吧。拿仨这上，拿那些这上。拿俩就行吗？还拿钱呢？换刀片。换刀片。都拿着吧，让这个盒装的。啥时候会来的时候再给他烧嘞。下大了，在这回来。走吧，咱回家处理去吧。一个大工程这是。快点，关门要快，姿势要帅。快点把车锁上。哎呦，关你里边了。走，干活。干活去走。怨不得人家不来我的脏，这一看确实挺脏，你看啊，都是油。确实有点黑啊，就有一点点黑。这天天拖，你那边拖不下来，拖不住啊，主要是。它这个油跟这个土不一样，知道吧？跟土啥的？咱这油精吃上瓦解油不行。中，你别乱吃。瓦解油会让这条柴再铺上。换。行吧？你想吃了之后，咱得给这个小柴换刀片儿。这行刀片都生锈了。这里边还不小呢，你看那边都是油。哎呀，一次性搞完它了，姐妹。搞干净。这一瓶够使的吧？够呛，地方忒大。开裂吧。开裂吧，时间也不短了，瓦解嘞。能刮了吧？谁知道谁人啊？哎呦，你看啊。呀，这个玩意儿呢？行了。哎呀，咱这么其实从咱结完婚，咱这么都没正儿八经的打扫过。还6年了。管。你这为啥能扫吧？这是咱结婚之前，就是俺这一家都在这个屋里走饭。之前也是储物是吧？对。然后咱结婚那时候比较仓促，然后没有打扫出来。哎呀。可能南方的阳光照着北方的风，可能时光被吹走，从此无影无踪。可能故事只剩下一个难忘的人，可能在昨夜梦里燃烧的纯真，可能北京的后海许多漂泊的魂。这回干净了不？这卫生了？啊？发亮了地板都。看地啊。这叫功夫不负有心人。对，看咱那边一对比。看咱那边。这边弄好了，该弄这边了。把这边再拖两下，咱把桌子抬过来，再清理那边。管。来吧。要弄干净都弄很干净它。这一回干净了啊！咔咔的指了一下窝，你看看，多亮！拖出这一点完了。还有最后这一点那个洗手盆下边的这是。
完美吧？哎呦我去！你看之前让我脏的呀。哎呀，现在那个脚干净了。啊，那个底下碎哪裤衩那个底下是水渍、水锈。因为以前那没想着用不净。那谁知道啊？咱俩都没想起来，你看，还多亏咱的老铁们提示咱。让人家看看哪还是包棉木。哎呀，有啥包棉啊？这回绝对没包棉了。